今天挑战三万水师求取太子妃之位的冷安乐。这一天还是来了，先做一下官服和配饰，入朝为官是第一步，进化妆已经不能支撑俺成为太子妃了。我和你相聚着云端和海洋，一年情一年缘，唯一往生在何方，问过往恩怨如何，细细端详时光耳旁，说无常注定只会昙花一上，转身隐藏那眼底的清爽，纵然遗憾成王，难负几多惆怅。